什么是真，什么是假，由您亲自来判断。大家好，我是陈冠霖，欢迎收看《魔镜魔镜》。欢迎老师，欢迎。今天直播间再次欢迎我们的世界魔术师陈冠霖老师。你好，真的耶！可是老师，你今天穿的好轻便哦。一般魔术师不是都要穿那个比较厚的那个礼服，然后在里面可以藏很多机关吗？藏很多机关在里面，藏鱼缸啦、什么的。我第一次啊，身上藏鱼缸，我第一次还要穿衬衣变魔术。古彩戏法里是要藏鱼缸的。是是是，但现在魔术师应该基本上都已经不穿一些道具的衣服，很奇怪的衣服了。哦，对，就是比较清明一点。哦，清明一点，近景魔术就对了。近景 ，OK， 好。好，那么接下来节目的一开始呢，我准备了一个东西，钥匙。钥匙。嗯，好，钥匙，麻烦薛子谦检查一下，仔细检查一下，悄悄看，摇摇看，你检查的真仔细。这肯定是一把钥匙。但是你有没有仔细观察，这个上面它还没有打造过，一把新钥匙，没错，是一个新的钥匙。你可以镜头确认一下，对，钥匙还没有打造过。 OK， 好，接下来这只，除了这只钥匙之外，还没有打到过钥匙之外，请问现场的观众朋友啊，就是我们薛之谦的粉丝们，请问谁有带一串钥匙？有没有串钥匙？串钥匙啊，拎起来一下，先拎起来让我看一下，可以吗？有没有？有没有？谁有？哎，这儿有，这儿有啊，哪里？哪里？这边。好，你先坐在那，哎，我过去坐在那就可以哈。哦，哪里？哦，你拎起来我看一下，我看谁的比较好用。好，你也可以用他的。好，你介意我等一下拔一支钥匙下来吗？可以吗？他要拿走一片，是拿下来一片是吗？拿一支，拿一支下来就好。那你会还回去给他吗？我会还你。哦，会还给他。OK， 好，这样可以。哇，他这钥匙好多哦。哇，钥匙，这是这位现场观众朋友的钥匙，这是钥匙。好，麻烦薛之谦你也看一下。你怎么每个都要用咬的、啊？就是啊，这个不是黄金，它的方式很特别，不是软的吗？啊，好 ，OK， 接下来麻烦何老师，你这样子拿着它。好，好，各位有没有听说过有一种东西，有一种现象叫做手指记忆？手指记忆，对，这个名词呢是由盲包朋友这边传过来的，就是说他们当盲包朋友他们失去了视觉之后，他们对于这个世界他们只能靠触摸的，是，比如说摸到这个人长什么样子，他就大概可以捏出、用黏土捏出那个形状，这叫手指记忆。接下来我要用我的手指记忆住这个齿痕，然后用这只钥匙把它打造出来。就当现在还没有打造过的这只钥匙。天哪，哇，好，让我们来测试一下，仔细看。首先用我的手指头，形状已经记忆在这了，仔细看。这样就算 copy 好吗？不会吧。不要离开，麻烦导播镜头不要离开。接下来这两只钥匙比对一下。天哪，一模一样，完全一模一样，都一样。哇，哇，厉害！哇，你家钥匙被复制了，就是啊，所以你可以出入他家门了。是啊，真的假？我的钥匙，我的钥匙。他第一件事就回去换锁。哦，那这个钥匙我们可以麻烦薛之谦还给你的粉丝吗？好，麻烦你，两件都给你了，好不好？算了，喂，哎，淘汰粉丝啊！我以为你啊。哇，被魔术师摸一下就可以有一把一模一样的钥匙，就是啊。他顺便也摸了一下薛之谦，然后手指记一下，回去摸一个洋娃娃，把它摸成薛之谦。OK。